我真想变成一只疯狂的小羊，弯弯的毛毛，激情四射，吉他响得能震聋耳朵。瞧，有谁还能认出我来呢？我真想变成一个勇敢的大汉。如果有谁在没完没了的争吵不休，我就会跳到他们之间，大吼一声：“嘿，别吵了，打住！”瞧，双方和解的亲吻。我真想变得整洁又高贵，只要我晃一晃小尾巴，仆人马上就会拿着刷子跑来，非常非常轻柔地给我擦背。我真想变成一个小小的精灵，这样就能把鼻子伸进每个小洞洞，然后迅速地躲起来。看，其他的动物都惊讶无比。我真想变成一只闪电蜗牛，开着红色赛车，飞快地驶过每个角落。无论是什么样的路，都是我的跑道。我真想变成像羽毛一样，在舞台上轻轻地飘呀飘，台下的所有观众都叫好。我真想是一个超级神童，速算大王，到处展示我的计算技能。无论是谁有问题，都会来向我请教。我真想让自己的头发变成像丝绸那么柔软，这样我就可以放心地让你拥抱，因为我现在一点儿都不扎人了。我真想变成一只大懒虫，再也不像老马那样忙个没完没了。当别的蜜蜂不停地采蜜时，我却享受着美丽的阳光。那你呢？你想变成哪一个呢？疯狂的小羊，还是整洁高贵的小猪？